今天做了有钻石裂纹的脆皮盐面包，和我几年前分享过的日式盐面包稍微有点不同。它的外皮会更酥脆，内部更松软，黄油的咸香味道会更浓。起因是我刷到有人推荐韩国圣水洞的盐面包，每天会有很多人去排队，听说特别脆特别好吃，所以勾起了我想要复刻一下的心。我在网上找了3个配方，都做了一下，对比完以后，今天这个配方最好吃，而且做法也简单。这是一个韩国帅哥发的，你们要想看样子的话，可以去搜一下。言归正传啊，开始做面包了。要是想做出钻石纹，今天这个最好每一个步骤都不能有误，也别偷懒。当然了，你要是不追求钻石纹的话，偷点懒也没事儿。把所有材料都放进来揉面，黄油也一起放入。原方用的是 T55和高筋粉，我用的是顶倍的法式粉和麦芯粉，反正都是以法国风味的粉为主。揉到面团光滑，一提起来这个钩子就能把面团给带起来。看模的话就是9分斤。可以对比一下，这是我第一次揉的面，这个模就不太够，锯齿比较多。揉好的面团温度最好可以控制在24到26度之间，我这个有点低了，但是不影响出裂纹。面团的状态可以看一下，它不是特别的软塌塌的，也是有一点粘手，属于比较柔软的面团。再对比下我第一次揉的面，这个就是稍微有点干，一点都不粘手。如果是这种状态的话，你就再加10克水，等于是原方不是175克水吗？我加了185克水，然后放在28度的环境里去发酵，先发酵30分钟。30分钟以后，这个面团发到原来的1.5倍大了，然后给它倒出来，稍微轻轻的排一排气，排掉一半的气体。然后给它这样整理一下，再折叠。这样做就是为了刺激面筋，增强那个面筋的强度，到时候吃的时候口感就会比较有韧劲儿。我在网上搜了一下，有人说好吃的盐面包应该是又软又韧，我觉得这个配方达到了。表面如果有大气泡的话就给它拍掉，然后继续发酵，再发酵30到50分钟吧，差不多是2倍大，按下有轻微回弹，然后就可以分割了，给它平均分成6等份。滚圆，然后松弛10分钟，10分钟以后给它先整成水滴状，轻轻拍一拍，拍掉一部分气体，然后翻面，给它就这样只卷一头，再搓长，这样就可以整成水滴状了。可以稍微搓长一点，然后再松弛10分钟，整成这样以后就松弛10分钟就可以了，不要松弛太久。太久的话，整形的时候不好整，那个面特别软。提前把黄油给切出来，一个面团里放10克有盐黄油。如果你这个面松弛完以后有点粗的话，可以再搓一搓。擀的时候先擀头部，然后再提起面团，顺势往下擀。差不多2个来回就可以了，然后拍掉边上的气泡，翻面。放上黄油，因为我用的是无盐黄油，所以我再撒一点点盐，然后卷起来。卷的时候可以稍微的拉一拉，但是不要太用力，因为如果你拉得太用力的话，烤的时候它那个缝儿就会撕裂。如果你喜欢吃特别有嚼劲儿的话，就可以卷得紧一点，卷得越紧，那个口感就会越有嚼劲儿。然后放到28度去发酵，发的稍微大一点。看我这个状态，就是摁下去有非常轻微的回弹，然后表面喷水。喷的时候把侧面也可以喷一下，不要光喷顶部，这样烤出来以后底儿和侧面都是比较脆的。表面再撒一点海盐点缀一下。烤箱一定要提前预热够温度，如果有石板的话你就用上，没有的话也可以。这个面包用风炉烤效果会更酥脆一点，我是风炉230度烤了14分钟，入炉的时候喷一次蒸汽，3分钟以后再喷一次蒸汽，烤完以后就可以听到这个噼里啪啦的声音，确实非常的酥脆。不过啊，我觉得10克黄油真的有点多了，尤其是刚烤出来你就会感觉特别的油。但是呢，我把它放在袋子里密封放了1晚上，第2天我再打开袋子的时候能闻到非常香的黄油味儿。我觉得可能这就是要放那么多黄油的原因，就是为了要突出这个黄油的浓香味儿。这个面包整体吃下口感很好，外皮非常的酥脆，内部又有嚼劲又松软，有麦香味儿，还有香浓的奶油香。现在这个状态是凉了以后撕开的，感觉特别的有劲儿。后来我还做了一份日式的盐面包对比了一下，
这两种是各有各的风格，上色来说，我觉得上一个颜色上的更好，但是稍微晾一下以后，发现这个裂纹出来的更多、更明显一些。口感上来说各有千秋，日式的这个我觉得刚出炉的时候是最好吃的，然后如果放到第二天的话，韩版那个就更松软、更香。反正两个配方都给大家，你们也可以对比一下试试，看看更喜欢哪一个。